这是配种的狗，配种的。你好，我是魏回师啊。今天我要济南这个王虎章大集啊，今天带大家看一下这里的狗市和鸟市啊，带大家来看一下啊。这个狗啊，这应该是普通的狗，看这狗。这大狗，看这大狗，好大，卖旧货的。大狼狗，不懂啊，好凶！这个狗好帅，好帅啊！看这狗，不是这小笨狗吗？这小狗狗，这狗多少钱？8000一个，8000一个。那种呢？带笼子1100，1100。不带笼子1000，一边打完了，吃完了。这狗1100啊，好看，长得小狐狸似的。还有卖鸟的，哇，好可爱的鸟，咱不认识的鸟。你看这，好可爱啊，有一鸟笼子。我看一下这个。不靠，这是小狗，太好了啊！啊，鹦鹉。350块一对。哦，这鸟怎么卖了？鹦鹉。太可爱了，这小鸟，那不知道叫什么，这鹦鹉吗？叫鹦鹉。你买那个猫的。大家好啊，就给大家拍到这，我不是很懂啊，狗还有这鸟，大家有时间可以过来看看，好像是49，好像是这边有卖这种鸟和狗啊。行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回复、关注，奥利给。